Just light, just gentle. Okay, can you sit? Oh, there you go. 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想给你快乐。那个有些其实他拿来切片的，他那个皮子上面有点那个拿来切片的，有拿来慢慢的就写到。You are my honey bun, sugar plum, pumpy umby umpkin. You are my sweetie pie. 抖音，你好，你说很高兴我能够遇见你，想要躲在你的旁边，亲吻可不可以？我瞬间激动到我不能自已。
猫的温柔吗？有过撒娇吗？会叫妈妈吗？看得出门是怎么开的吗？你会干家务吗？世上有人爱你，情愿为你掏小鱼干吗？